3:365，祝福您在上帝的恩典当中，这又是一个充满恩典的一天。我觉得最美的祝福就是每天过完这一整天，晚上上床睡觉的时候，心中说，主啊，谢谢你，这一天有高山有低谷，但是你的恩典够用。祝福你恩典够用。我们要继续从路德记看波阿斯这个男人身上有许多值得我们学的榜样。昨天和大家分享到说，波阿斯有一个很美的榜样，是一个祝福。这个做老板的人是祝福他的员工的，他的员工从心里回应他说，我们也祝福你。真的好盼望每个基督徒在你所在的公司，在你所在的那个职场上的位置上，无论你站在什么样的位置，带出祝福来，从你开始去祝福对方。愿你所在的是一个充满祝福的地方。而今天要和弟兄姊妹分享第二个部分，波阿斯让我们看到他是一个充满怜悯的人。当他看到像路德这样一个落魄有需要的人的时候，他里面有一个怜悯的心。怜悯是一个心怀，但是这个心怀要带出一个具体的行动，不能只是，哦，我怜悯你怜悯你什么都不做，那个具体的行动就是给。而波阿斯怎么给呢？怎么给别人呢？我读给你听。波阿斯对路德说，女儿啊，听我说，不要往别人田里去拾取麦穗，也不要离开这里，要常与我的使女们在一处。我的仆人在哪一块田地收割，然后呢，他跟他讲说，你就跟着他们一起去，跟他们一起去，我已经吩咐仆人不可以欺负你，然后呢，你若渴了就可以到那个器皿那里喝我的仆人所打来的水。从这一段你看到说，他接纳他，来到我田里来。哎，那个接纳就表示你要分给他，他就可以在你的田里捡你的，本来是我的，我愿意给，我愿意分享。他接纳他，他保护他，他说，我已经吩咐我的仆人，没有人可以欺负你，他们都不可以欺负你，供应他，有需要了你就去吃就去喝，我愿意供应。更美的一件事情，我觉得他接下去说，在2:15，他说，在这一段经文呢，我看到一个很感动的，就是他说他起来拾取麦穗，波阿斯吩咐仆人说，他就是在那个已经捆成一捆一捆的麦穗当中拾取麦穗，也可以容他，也就是说他不是捡地上掉下来的，他从那里面抽一点出来让他去，后面说不可羞辱他。这是给极高的一个境界，我愿意给，我愿意保护，我愿意供应，我愿意接纳，甚至恩上加恩。就算他多拿了一些，从那个捆里面抽一点出去，因为他不够，地上太少了，今天不够他抽一点，我愿意给。但是后面有一个更美的一句话，叫做不可以羞辱他。这就是站在对方的立场替对方想，这就是爱。你知道我们中国人也常常讲一句话，说不食嗟来食。如果我饿得要死，有一个人说，来给你，拿去吃了，哎，赶快吃赶快走，那个态度不好，让人很受伤。我承受你给我的，却让我觉得我好像很糟糕很羞辱。但是波阿斯说，要给，我愿意给，而且我尊荣你，我不是让你觉得很羞辱的，我不是让你觉得很难过的，不可羞辱他。甚至他说故意抽出一点放在地上让他捡让他给。基督徒是一个讲爱的，但在爱当中有一个非常高的原则，让我们爱却能够站在对方的立场替他想，不要让他受羞辱，不要让他难过，让他是被尊荣的，爱而且被尊荣，这是多美的一件事，只有在主的爱里才能够做到。我们一起祷告。主啊，我求你现在帮助我们，可以想起我们周围有一些在苦难在难处当中有需要的人，让我们这些基督徒领受波阿斯的恩膏，不但愿意分享，不但愿意给，而且站在对方的立场，让他接受的很尊荣，不是羞羞愧愧的接受别人的施予，别人的怜悯，而是被尊荣的。让我们在你的爱里面愿意尊荣对方，这是我们的祷告，奉主的名求，
阿们。我相信主会让你想起周围一些有需要的人，记得不但给，而且让他被尊荣，主纪念你的心。